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逐步介绍如何维护您的戴森 AM 系列风扇。首先，请确保风扇已断电，安全是第一位的。接下来，使用柔软的干布轻轻擦拭风扇的外壳，避免使用任何腐蚀性清洁剂。对于风扇的进风口和出风口，您可以使用吸尘器的软管附件来清除灰尘和杂物，确保空气流通顺畅。在维护过程中，如果您发现风扇的声音异常或风力减弱，可能是内部组件需要检查。此时，您可以利用我们的免费诊断服务。只需拨打我们的客服电话，专业技术人员将为您提供详细的故障分析。此外，我们还提供上门取件服务。如果您不方便将风扇送到维修点，我们可以安排工作人员上门取件，确保您在家中也能享受方便的服务。在维修前，技术人员会向您提供详细的报价，确保您在维修前了解所有费用。这样，您可以根据自己的预算做出明智的决定。最后，定期维护是延长戴森 AM 系列风扇使用寿命的关键。建议每3个月进行一次全面清洁，并定期检查风扇的电源线和插头，确保无损坏。这样可以最大限度地降低故障风险，让您的风扇始终保持最佳状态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